那师傅，我再弟子请教一下，你看佛陀刚才开示的说，任何一个法，任何法门，只要来人间救人，就会遇到些阻碍。你们看得太重了，我倒觉得没有什么。是不是佛陀这种境界看人间的这些，是不是能再给我们解释一下？对啊，就是佛陀说你们看得太重了，也就是说你们大家觉得、哎呀很苦啊，很苦啊。实际上想一想，苦不苦啊？对不对啊？想一想，你到人间来了。到人间来哪有不吃苦的、啊、比方说举个简单例子，妈妈生孩子，对不对啊？边上人说哎呦妈妈好辛苦啊，妈妈觉得很开心哦，妈妈就这个吃苦，生孩子吃苦那是必然的嘛。好了，孩子生出来之后，妈妈天天为孩子做事啊，洗碗啊，洗尿片啊，然后烧饭啊，在这里忙啊一辈子啊，孩子都说妈妈你怎么这么痛苦啊，妈妈说没有啊，我很开心啊。就佛陀这种境界，就是说他已经到了无我，他就知道孩子了，他已经没有自己的，所以他就觉得我无所谓的。他说我倒不觉得，其实这句话就相当妈妈说哎呀我没有关系的，我无所谓的。孩子说妈妈你怎么这么辛苦啊，他没有关系啊，我无所谓啊。其实这个道理就是这样，明白吗？哦，明白。那师父佛陀，谢谢师父开示。师父，那佛陀接着说，学佛难道还领悟不了因缘二字？那师父，我们怎么去理解这个因缘二字呢？因缘二字还不懂啊？因缘，任何世界上都是有因有果的，有因有缘的呀。嗯。今天你跟他不好，今天你跟他好，不都是因为因缘所为吗？因缘。啊，你生气，你都没有看到因缘呀。你难过，你也是不懂因缘呀。因缘是什么？就是你上辈子欠的呀，欠了吗？这辈子还了吗？你还不懂因缘吗？佛陀意思说，你现在受的这么多苦，不就是你过去的因缘所为吗？嗯，就这个意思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啊、那师父，观世音菩萨说，他说为师跟你说过，为师是正的，所以为师从不担心。但是如果你们不正，你们有一丝邪思邪念，魔就找到了下手之处。那请师父开示一下这句话。这句话观世音菩萨是很谦虚，观世音菩萨是个这么大的大菩萨，他居然还拿自己来做比方让我们来理解。其实观世音菩萨真的是太慈悲了，他观世音菩萨不正谁正啊？观世音菩萨是浩然正气。观世音菩萨还说，就举例子给孩子听，因为我们这些孩子不理解，所以观世音菩萨拿自己做比方，就说为师是正的啊，你们如果跟我学的不正的话，对不对呀？然后呢，你们就会被魔上身。所以观世音菩萨就说，你们这些孩子啊，爸爸妈妈都是很正的，你们一定要正啊，你们不正的话就被人家啊那些啊这个不好的人就误导了，就这个意思，明白了吗？是的，师父，最近我就感受到观世音菩萨一点架子都没有、哦、就是那种就是。我告诉你啊，真的，观世音菩萨，你要是找不到，你念观世音菩萨，他马上帮你钥匙都找到。是的，是的，嗯、真的，最近这种母亲感受很深，真的菩萨一点点事情，菩萨一点架子都没有啊！你这个什么东西找不到了，你一念观世音菩萨，菩萨马上就帮你找。哎呀，这个真的是千处这个祈求千处应，祈求对呀、啊，是不是？嗯、那师傅，你菩萨这样说，为师喜欢低调、严守、深口意的孩子，百分实在的孩子，用人间的话形容叫谨言慎行。师父，您给广大佛友开示一下菩萨说的这句话吧。就是讲话要严谨呀、啊，不要乱讲话呀、啊。观世音菩萨喜欢我们的孩子讲话不要乱讲话。你看看学心灵法门学的后面跟着师父那些弟子，你看看现在话是不是比过去少了？整天的念经、嗯、是的是的，对不对呀、啊、观世音菩萨喜欢的是谁呢？就喜欢这些孩子，就是整天念经啊、嗯、啊谨言慎行啊，不要造口业啦、嗯、行为啊要端正啊、嗯、其实观世音菩萨这种孩子们他最喜欢了，对不对呀、啊、嘴巴里出门不认货，对对对，行为做出来不三不四，你说这菩萨怎么喜欢呢、啊、嘴巴里还要说我学的多好，我是得到高僧都没用啊，明白了吗？明白明白。师父，你看观世音菩萨说的这句话让人好感动啊，他说只要你们好好修，为师什么都愿意为你们做。师父，你看看这个才叫大慈大悲呢，这个才叫真正的观世音菩萨呢。
观世音菩萨这种慈悲啊，我告诉你，上及天下及地，他这种慈悲啊，是天地感召啊，这就是没有这个天上地下没有一个人像观世音菩萨这么慈悲的，所以这个菩萨我们想起他来就要掉眼泪的。这位菩萨真的是，这位菩萨真的是我们用现在的话说，我们简直就是真的五体投地，我们没有任何一句话可以跟菩萨能够这种慈悲心能比的了。所以你在人间做一辈子的事情，也不如菩萨一句话了，要慈悲了，真的要慈悲。是，是的，是的。师傅，这位同修不是把这个分享稿都写完之后呢，他读给了观世音菩萨，观世音菩萨又说了这么几句话。他说：“观世音菩萨刚刚开始，这无边的苦海，只有依靠佛法，只有依靠学佛人的正气，只要依靠慈悲才能跨过去呀。慈悲能够化解一切灾难，慈悲能帮助你们到达彼岸世界呀。”师傅开始。就是观世音菩萨已经非常非常慈悲了，所以说没有慈悲的话，你因为今后将来在这个社会上你是待不下去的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现在的人都是恶气相加呀，天天欺负你，天天弄你，弄得你来活不下去，弄得你来，你如果只有慈悲心可怜他们，你才能活下去。所以这个慈悲心啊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。明白了吗？明白明白明白了。师傅，就是这位同修不是就是今天他不是祈求观世音菩萨，就是求那个南无斗战胜佛、南无观地菩萨、南无周仓菩萨、南无观平菩萨和南无韦陀菩萨不是前来护法吗？保佑今天这个分享顺利的一切打通电话顺利分享出去。接着观世音菩萨说，斗战胜佛最乐于参与这种正气之事，他已经在等候了。昨天晚上我们观音堂斗战胜佛都来了。都来了啊，怪不得了，怪不得了，我昨天看见他就来了。来了啊，师父，韦陀菩萨说，真修之人我哪能不来护法。哎呀，大菩萨都是大菩萨。哎呀，大菩萨啊，是确实，师父真的是我们这种末法时期，真的我周围不少同修已经发愿护持正法、护持心灵法门了，跟观世音菩萨发愿了。对啊，我们真的是更多的佛友应该去这样发愿护持正法、护持心灵法门，是这样吗？师父是这样，要好自为之啊！真的，再不好好做人，再不好好学佛，真的人一不留神啊，下面那个道就去了，人道的下面是畜生道了。啊，畜生道再下去就恶鬼道了，就进鬼道了。所以啊，真的要好好努力啊。有多少人就是因为不了解人生啊，要名要利，最后很年轻就丧失了自己人生的权利了，就进入了恶鬼了。所以一定要好好修啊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谢谢师父的慈悲开示。